想要拥有幸福自由的人生，请先校准自己的人生方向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黄皮肤的吉普赛人露丝。星际玛雅13月案例是一套相对容易入门的命理系统，在课程当中，我会告诉你如何读懂自己的主印记命盘，以及如何跟着环境的氛围、宇宙的氛围过日子。透过认识自己的命盘以及环境的氛围，我们将更知道如何跟环境和谐相处以及携手合作。当我们能够更了解其中的秘诀，自然能够更省力的过人生。当我们有能力过得更加幸福快乐，自然知道如何协助身边更多的人。当越来越多人都能够过得幸福快乐，这个世界就会更加的和平与和谐。把自己照顾好，就是我能为这个世界做的最大贡献。在课程当中，我会告诉你如何利用这套系统，好好的照顾自己，邀请你一起来体验这个实用且有趣的工具哦。我是露丝，期待在课堂上见到大家咯。